全部担当，对，啊，全部担当。我是心态担当，因为我觉得我还是把心态最好的人。你是什么担当？我是太阳担当。为什么要自己是太阳担当？因为我叫夏之光啊。他就是迷糊担当。白眼、小眼，你选一个。笑眼担当吗？你是吓人担当？就谐音字笑眼担当，真是小眼，不记得小眼吗？小眼谐音字笑眼担当那种感觉。向北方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